你这两天呢，是不是也爆了一些料呢？好，譬如说柯文哲到底跟财团的密会这些事情，我跟你讲，民众党也是有回你，民众党说你恶意栽赃。恶意栽赃，说你毫无逻辑。对，戴渝文算是我排行程的学弟，因为所有的行程规定第一版就是我写的，所以他只不过依照我的规定在进行而已。戴渝文，我肯定你，我也同情你，我也不怪你，因为你要必须帮所谓的柯文哲卸责，转移焦点也好，掩饰也好，因为以前你现在做的事情以前我都做过了，但是我要奉劝戴渝文，你不要帮柯文哲扛责任，你不要变成戴渝文变渝文哦。所以柯文哲现在面临五大案，现在不断的在推卸责任呐、啊。你不要变渝文啊、你可以帮他说明，可以帮他推卸责任，但是请不要帮他所谓的扛责任。我要讲的两件事，第一件事情所谓的预备金拿来修路嘛。柯文哲其实市议会议员对他很好，他是有史以来的台北市长拥有最多二倍金的，因为当初大家认同他，甚至是支持他说我们的二倍金不只是紧急使用，有些可以拿来做所谓的规划研究计划，合理，所以给他非常高的二倍金。结果非常高的二倍金他拿来干什么？修马路，哎，拜托柯文哲，修马路是研究计划吗？是规划吗？是未来性的吗？修马路不够钱，各个局处包含公务局都有所谓地狱备金可以使用来紧急支用，你为什么要二备金来支用嘛？也就是说花不完嘛，他的二备金都可以盖到马路了。当然，他包含他最后卸任的什么所谓的毕业典礼、毕业展，全部都用二倍金，他不是最有财政纪律，对，所以跟研究计划或者财政纪律一点关系都没有，他是最没有财政纪律的一个台北市长。另外就讲到所谓的建财团这件事情嘛，这个也是他的幕僚柯玉安爆料说他在市长是建了很多的财团，只要知道有建了金华城的沈清金，所以只要在市长室的时候都待过，哎，大家都记得在所谓的白天的时候在市长室的时候，你只能排公务行程吗？为什么可以见到柯玉安所说的金华城的这个微金小省？其实那时候我排行程的时候就知道了，柯文哲有些所谓的私人会面时间必须在白天的时候，但是你又是公白天要上班嘛，你不能排出说啊私打一个私人行程嘛。白天怎么可能有私人行程？所以白天没有私人行程，你都要又要见这些人的时候怎么办？似乎就是用所谓的公文时间嘛，所以我在排行程的时候就会预留很多的公文时间，让柯文哲可以弹性使用，他可以看书、看公文、看资料，但是他也可以安排见这些人嘛。最重要的是他其实在整个行程安排里面，他我们在第一版的行程规定，我写的行程规定里面就很清楚，柯文哲是拥有最高权限排行程的，他打一个私之后打一个私逗号，所有的行程我们负责做黑脸的就要去拜托人家说啊，下一次再见面了就要必须排开，因为他打的私的行程就是确定的行程，最重要的行程，而这些行程是不可以其他行程不可以抵触的。但是你的行程表列出来看就以为他在签公文，因为是公文时间，那我是说白天晚上他就打一个私、哦、那就是私人行程，因为晚上是属于所谓的私人行程就不用报备嘛、哦、所以为什么现在的政风廉政都调不出他的行程里面会有所谓会见这些人，因为当初在行程的规划、行程的安排里面都已经做好他的后路了。所以医生就承认了他是罪魁祸首。哎、欸，我从来都承认我这几年是来赎罪的吗？赎罪的是符合柯文哲的公开透明，把柯文哲不为人知的部分公开透明的给大家知道。你应该早一点让他们公开透明啦。不过我想请冠廷短评一下。人家要到你们门口了啦，呛虾啦，怕不怕？会怕，打很怕哦。不是啦，现在状况是，重点就不是民进党了啊。现在大家观战指标只剩一个，五一九当天到底柯文哲跟黄国昌谁的拍手声比较大？嗯，谁是主角啊？现在看起来黄国昌会是主角嘛？哎、好，这第一个观战指标。第二件事情，你们会不会扯太多了？新党国，党国时代，你们是？这些人都还，大家都还在世哎、欸，这些都是真的，大家前辈都是奋斗而来的。我们民主进步党到现在才38年，1986年创党，因为跟我同一年出生，所以38岁而已。在那之前，我们连
上街头抗议，都要抛头颅、洒热血，可能会被抓去关，那才叫党国。今天他到民进党前面，假设真的这叫打破新党国，我觉得他会无颜面对过去为台湾民主贡献的这些人，而且他们连党名都抄这些民主贡献的前辈的名字，好不好？俗话也可以短评一下，柯文哲这些案子，还会有更多吗？我觉得还会有更精彩啦，真的。我们把这些关键的人物找来议会来做个咨询，好，咨询当时怎么样的状况。我觉得他们一定会讲出一些状况。如果他们不来，这些案子我们就直接把所有调查资料全部就送给调查站。好，调查局那边请调查局启动密集的一个调查。那因为有金华城现在一直在盖啊，对，那这个其实大家看到都已经很不舒服啦，所以我觉得应该会再更精彩。只要把这个关键人物找来问清楚，那最至于他们到我们党部去抗议这个部分哦，其实民主社会就这样嘛，谁来抗议我们都是虚心接受。如果真的有做不好的地方，我觉得我们会好好改进。但是呢，你刚刚讲什么党国那个东西，新党国打倒新党国这个诉求，我觉得可能小草听不懂。他们因为他们根本不知道什么叫新党国嘛，那根本不知道什么叫党国。我可以打个岔，我觉得我本来以为看到以为他们要打倒新党，哦，我这个国，对，以为打倒新党，他们连新党是哪一个党，他们也不知道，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诉求可能会让他们心里想要到底要干嘛。好，所以为什么馆长他做的那个民调小查的出席意愿不是很高哦？而且柯文哲有说了，口号救不了国家。而且我觉得哈，柯文哲最大的败笔是什么？居住正义是沦为帮助财团做居住正义，这个事情我觉得小草一定不会原谅他的啦。居住正义是财团的居住正义，好吗？这是柯文哲正在干的事情。